思路打开，你能打开新世界的大门。原本想在空墙上挂个时钟，结果网上一搜，价格居然都要小几百。思路打开，去搜这种木质调色盘，一个只要8块钱，得托盘上一层木蜡油就有复古感了。再用电钻给中心打个孔，正面就花7块钱买一些天然贝壳，然后用纳米胶贴上，最后装上机芯和指针，贝壳时钟就搞定了。无论是挂在墙上还是放在桌上都很好看，看腻了也能摘掉贝壳，替换成这种龟背叶冰箱贴，背后贴个转动轴，转动起来也有意思。最后来看看成果吧。